越南男女混合摔跤，居然有兄弟说他可以摔得过大美，只能说这些兄弟啊情商太低。今天我们来看看情商高的人都是怎么输比赛的，输了比赛以后说不定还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目光拉回到比赛的现场。老规矩，男女混合摔跤，他们这个摔跤前还要跳一个插秧舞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越南是农业大国，举办这样的比赛也是为了祈求来年风调雨顺。对于运动员来说啊，这也是赛前热身。那么好，接下来越南乡村爱情摔跤大赛正式开始。穿着黄色衣服的大国对阵穿着橙色衣服的王云，王云反复用巴掌击打大国的头部，大国率先下潜抱单腿。王云的反应很快啊，抱住大国的胯部，保持自己的平衡。王云的速度很快，力量也很大，现在转换把位，反而抱住了大国的腿。王云后仰，把大国摔倒。大国想强行起身，但是无奈力量不够啊。王云抱住大国的右脚，大国按住王云的头想挣脱，大国把胯转过来，从上面抱住王云的腰，大国发力想把王云翻过来，但是没有成功。虽然王云是女子啊，但是这个长得是虎背熊腰的。王云继续挠大国，大国是节节败退呀，大国受不了了，再一次下潜。王云转换把位，再一次的控制住大国。这个比赛的规则大家应该都知道啊，规定时间内把对手摔到双肩着地，或者看谁的控制时间更长。到目前为止还是没有分出胜负。王云想把大国挑倒，大国只能趴在地下来寻求平衡。大国想起身，被王云压倒。王云这个时候的小表情啊，有点春心荡漾。王云抱住大国的大腿向后翻，还好大国的双肩没有着地，不然就输掉比赛了。大国只能向前爬行，想挣脱王云的控制。大国气的是龇牙咧嘴啊！此时的大国多想硬气一把，但是无奈实力不允许。王云再次把大国扔出去，好在第一回合时间到，两个人都累了，坐在地上。我们看一下精彩的慢镜头回放。王云的力量是真的大，直接把大国给扔出去了。好，我们接下来继续第二回合。大国下潜，王云的速度很快，再次把大国带入地面，把大国压平，王云再得一分。这次回到中心地带，这次是王云主动进攻，看看现在大国能不能控制王云。哎呀，还是控制不住，两人的力量差距还是比较大，王云的力量更大。那么好，比赛时间到。那么对于这场比赛的输赢也不用我多说了吧。裁判让大国和王云握一下手，比赛主办方的老板也上来给他们两个人发放奖金。就在大家以为这场比赛已经结束的时候，那么意外还是不出意外的发生了，王云居然径直的走向大国。想你这件事情一直在我脑海中，你是我永远都走不出来的迷宫。而且对着大国的脸就是亲了一口。对于大国来说啊，这个幸福是来自猝不及防啊！现场的观众啊都在给他们鼓掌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那么最后，请正在看视频的你也把“在一起”三个字打在弹幕上。你们看了今天的比赛，还认为你们可以帅赢大美吗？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记得给小北哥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今天的格斗故事一定是你们喜欢看的，这就是来自越南的男女混合摔跤。如果你们不喜欢这样的比赛，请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下一次我绝对不会给你们更新这样的视频。在普通人的认知里，男人的力量要远远超过女人的力量，但是摔跤比赛经常会出现4两拨千斤。
这个女孩叫大美，自信满满的走进擂台。这个长得酷似黄渤的男人，就是今天他的对手小帅。双方握手，接下来比赛开始。摔跤比赛啊，我就不多做动作方面的解说，大家一看就明白。虽然是女孩子，但是大美的力量也是比较强，妥妥的摔跤老手。一番较量下来，双方是不分伯仲。大美理了一下头发，准备开始第二波的比赛。小帅把大美抱起，大美四肢着地，保持平衡。他们这种摔跤比赛，最终目的就是把对方摔倒在地，双肩着地就算输。小帅想把大美翻倒在地，大美紧紧地趴在地下，防止被小帅摔倒。现在是中场休息时间，大美妥妥的女侠范。场地的另一边，小帅正在和兄弟们吹牛，等一下看我怎么摔倒他。比赛一开始，双方毫不留情，大美把小帅压在身下。我知道正在看视频的你现在有一点羡慕小帅，请把无情2个字打在评论区。小帅想利用蛮力把大美翻起来，但是大美始终保持着身体的平衡，漂亮的做到了一次又一次的防摔。大美想把小帅扛起来，怎奈力量不够。双方再次打了一个平手。现在到了决胜局。感觉小帅已经有点顶不住了，大美把小帅翻倒，小帅双肩着地，最终输掉了这场比赛。小帅感到有点不好意思，一个大男人居然输给了一个女人。最终大美赢下比赛，双方友好的再拥抱一下。也许小帅输给他只是为了这一下拥抱嘞。最后大美也走出了女神的步伐。类似这样的比赛在越南还有很多，如果这个视频发出去，兄弟们都很喜欢看，小北哥会给大家继续更新，看格斗故事，品百味人生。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这个女人的丝袜都破了几个洞，居然还要上台来摔跤，可能她真的缺钱买丝袜了吧。台下这位就是上一期摔赢男人的大美，今天的主角我们叫她小美。说归说，唠归唠，这个女孩真俊俏。她叫大山，带着兄弟们羡慕的眼光，她成为今天小美的对手。小美的妈妈亲自给她的女儿系腰带。兄弟们，你们的丈母娘还挺年轻的。现在比赛准备开始，明眼人都看出来了，这个裁判肯定是收了大山的钱。这个比赛还没开始啊，大山就露出了他渴望的笑容。大山终于还是对小美下手了，双方开始了殊死搏斗。大山说：“你给我倒下！”小美誓死不从。小美想下潜抱腿，没有成功。大山搂住小美的腰，小美成功化解。小美蹲下来防御，哇，这一招太帅了！小美使出了浑身的力气，但是大山犹如一座大山，怎么都摔不动。旁边的裁判都急死了，要求大山主动进攻。这玩意你再不进攻，你钱不是白花了吗？大山心想，你走个锤子，我不得给他留个好印象。大山又开始动手动脚，抓住小美的手，小美立马撒开。小美再次尝试下潜抱摔，我再来，哎，我再来一次。大山想抱腿，再一次被小美防住。大山表示很无奈，裁判冲上来拍了大山一下，干嘛了，小伙子？继续摔。
大山开始发力，小美这边也不甘示弱。突然，大山抱住小美的双腿，小美优雅的倒地，输掉了这场比赛。最后，裁判宣布大山赢下比赛，并且让他们互相拥抱。大山心想，这个钱花的真值。大山想下台，裁判叫住他，等一下这个费用记得转我红包哦。小美走下台，手里拿着主办方给的钱。小美心想，这下我终于有钱买丝袜了。以上就是本期的越南男女摔跤。自从上一期出了大美的比赛，天天都有人催更。好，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喜欢本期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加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越南2押的摔跤比赛终于还是如期而至，这个心灵手狠的丫头今天终于遇到了对手。比赛一开始，双方跳起了插秧舞。这种仪式就是为了祈祷来年风调雨顺，农民播种的庄稼可以取得大丰收。2押的对手是来自隔壁镇的摔跤冠军，他叫狗剩。狗剩突然下潜，2押一个锁头，并且控制了狗剩的一条腿，并且顺势拿到一个断头台的位置。2押想用夹紧摔，但是没有成功。再一次转换控制狗剩的头，狗剩顺势扯住了2押的小腿。狗剩野蛮的抱住2押的腰，压住2押的背，2押都难不了。而这个狗剩是一个单身，看样子可能还要再单身一阵子。双方都摔累了，休息一会儿。接着来，狗剩又是下潜，这下反而被2押摔到地下。2押做了几次尝试，想把狗剩翻过来，但是狗剩抱住了2押的大腿。狗剩拼命的旋转身子想逃脱，成功的逃出2押的怀抱。2押也是无可奈何的望着他。面对这个铁石心肠、丝毫没有怜香惜玉的狗剩，2押现在也是心如死灰，任凭狗剩抱着自己的腿，2押非常配合的倒地。狗剩用肘部压住2押的脖子，2押趴在地下痛苦不已。此时的2押心里默默下了决定，准备给这个铁石心肠的男人狠狠的上一课。2押抱住狗剩的腿，用刚才对付自己的相同的动作扑向狗剩。2押用尽最后的力气，想把狗剩翻过来，因为只要对手的双肩着地，那么自己就是胜利的一方。最终，狗剩选择了妥协。狗剩倒地以后，2押终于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狗剩想耍帅，一个鲤鱼打挺，但是没有成功。最终，裁判宣布，这场男女混合摔跤的胜者最终是2押。来到男女拥抱环节，2押对狗剩刚才的表现显然非常的不满。狗剩，看样子你想脱单是没那么容易了。但是对于2押来说，好消息是拿到了奖金，今晚回家又可以夹鸡腿了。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喜欢小北哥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。兄弟们，这里有一个野生美女，能不能娶回家就看你们能不能降住她。她叫2押，看起来是一个标准的乖乖女，没想到她居然要上台摔跤，而且对手是一个男的。他就是2押今天的对手大壮。2押今天穿的衣服也特别有个性啊，看起来是霸气十足。这里是越南男女混合摔跤的现场，2押笑起来特别好看，表情也是非常的放松，像春天的花一样。好，接下来比赛准备开始。比赛前双方还要跳个舞，这就类似于泰拳的拜师舞吧。双方也算是活动了筋骨。双方先握一下手，老规矩啊，摔跤比赛我就不多做动作方面的解说了，大家也是一眼就可以看得懂。2押的力量还是很大，大壮被压住了头。这几个转身控制非常的帅，和 MMA 中的巴西柔术有点相像。所以说，为什么说3连拳不如1连跤？你的拳法练得再好，遇到摔跤手就一个字完蛋。刚才是2押得了一分啊，今天2押的技术，上一期的小美和他是没法比的。2押被大壮上位压制，大壮，你这个姿势多少有点不要脸啊！2押把双手抓住自己的小腿，以防大壮把他的后背压下去。摔跤比赛只要后背着地就输了。2押转身抱住大壮的一条腿，把大壮挑到圈外，再得一分。
大壮老是被压制啊，说明二丫的技术还是很全面。虽然是女子选手，力量却很大。大壮按住二丫的肩膀，应该是想揩油了。二丫后退几步，二丫突然下潜，抱住大壮的单腿，紧接着转换到抱腰位置。二丫把大壮拔起来，哇，这个力量是非常大的。二丫把手放在大壮的头上，大壮毫不留情的把它拨开。二丫想来个过肩摔，但是没有成功，反而被大壮拿到背。这里有个小细节啊，二丫控制住大壮的一个脚，这样大壮自己也很难起身，也使不上劲儿。大壮也是可怜，东摸摸西摸摸，最后还是决定放弃这个把位。自从上次大美和小美的视频火了以后，小美哥每天都收到无数的催更。今天这个二丫，你们喜不喜欢？评论区发表自己的观点。二丫最后雷霆一击，成功的把大壮摔到擂台外，最终是漂亮的赢下了这场比赛。好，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喜欢小北哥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个男人在和美女摔跤的时候露出了猥琐的笑容。这里是越南男女混合摔跤。前面我们陆陆续续带大家看了一些精彩的男女摔跤比赛。虽然说男人在身体素质方面有着先天性的优势，但是俗话说巾帼不让须眉，赛场上的女孩们经常会用技巧来克服力量。这个满身肌肉的老男人叫老布，他是今天的男方选手。坐在旁边穿着黑色衣服的这个是今天的女主角，她叫大丫。现场可以说是人山人海，非常热闹。主持人在介绍比赛双方的选手。今天的比赛是有赞助方，如果说谁赢了会拿到更多的奖金。那对于条件相对来说比较差的越南家庭来说，这些比赛奖金也是大有用途。所以说参加比赛的选手都会全力以赴，用上毕生所学。老规矩，比赛前先跳一段插秧舞，用来祈求来年风调雨顺。那看到这里的兄弟们，也祝你们万事如愿，事事顺心。没有关注的，辛苦大家给小伟哥点一个关注。这个场地类似于中国的体育馆，现场也是围得水泄不通。由此可见啊，越南人有多么的痴迷于这个运动。好，跳完了插秧舞啊，双方也是热身完毕。那正式比赛马上开始。那么今天的越南男女混合摔跤正赛正式开打。穿着蓝色短裤的老布和穿着黑色短裤的大丫，双方开始压低重心。老布抓住大丫的左臂，想把大丫摔倒，但是没有成功。老布再次冲锋，看起来是想速战速决。老布的左手勾住大丫的右腿，但是没有成功。那这一波进攻也是宣告失败。第一轮交锋让老布也见识到了大丫的实力。老布决定缓一下，看起来这个丫头啊真的是没那么好对付。双方再试探一会儿，大丫突然下潜。老布把自己的重量压在大丫的肩膀上。后面的观众席上面有人在给他们加油。这个姿势也保持了一会儿，现在大丫想起身。其实摔跤对于双方的体能要求也是非常的高，大丫想拿背，但是没有成功。双方先保持这个姿势休息一会儿。有的人很喜欢看摔跤啊，其实摔跤的这个技术含量是非常高的。这项运动我觉得在国内啊应该也可以普及一下，对抗性没有格斗那么强，但是呢技术含量又比较高。
老布突然发力想摔大牙，但是没有成功啊。老布在大口的喘气啊，非常的累。好，第一回合的对抗结束啊，时间到，我们马上来到第二回合。老布突然转换把位，拿到了大牙的背，那这个速度是非常的快啊！老布用上了他40连光棍的手速，这个拿背姿势啊，多少有点尴尬。现在大牙是动也动不了，大牙开始往旁边转动，老布是紧紧的抱住大牙的这个腰。大牙现在是不敢轻易出动作，他必须让自己的身体保持平衡，不然的话很容易啊就输掉比赛。大家可以看老布的手臂啊非常的粗壮，一看就是非常专业的摔跤手。老布控制住大牙的2条腿，这个时不时的还在后面啊露出了这个诡异猥琐的笑容啊。好，大牙成功转身摆脱控制，由于地面控制时间过长，没有什么好的动作啊，裁判让他们分开，重新继续。大家可以看到老布2个腿膝盖上面的这个老茧啊，一看就是长期训练摔跤。好，稍作休息，然后比赛继续。老布又是使出这一招拉单手抱单腿，再次拿到了背。我们来看看大牙有没有应对的方法。这个力量方面啊，真的是相差比较大，老布的青筋都暴起啊。老布控制住大牙以后，终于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起来真好看，像春天的花一样，把所有的烦恼、所有的忧愁，统统都吹散。但这个姿势老布也不能维持太久，因为太累了。老布再次开始发力。大家想起身，老布再次控制，2人的力量差距还是比较大。大家成功起身，老布应该是累了。好，我们终于来到了最后一回合的决赛局。光棍40连的老布，看看能不能给这个美女大丫留下好的印象。好，最后一回合比赛开始。大家终于主动进攻，压住老布的肩膀。
说实话，大家的这个技术啊，应该也是最顶级的。老布在前面的比赛中啊，已经使出了各种技能，但是都没有成功制服大鸭。老布下潜想把大家整个扛起来啊！这里的摔跤比赛，如果说把对手整个扛起来悬空，也算成功的赢下对手。那现在换成大鸭拉背，如果大鸭把老布摔到双肩着地，也是可以赢的。双方进入了角力时刻，老布发力啊，把大鸭整个扛起来。我之前说过啊，两人的力量差距实在是相差太大，最终是老布赢下比赛啊。老布用自己的绝对力量战胜了大鸭，但是大鸭的实力啊也是不容否定。好，等一下就是他们的颁奖发钱时间了。虽然说大鸭输掉比赛，但是等一下也是有奖金的，而且现场观众如果说有愿意赞助他们，或者是说给他们奖励的，也是可以直接拿钱上来给他们的。对于老布这样的40年的光棍啊，我也是找到了他光棍的原因，一点都不知道怜香惜玉。现场有一个当地的老富翁啊，给这个大鸭赞助了一些钱，最终结果老布是赢下比赛啊，失去了人心。好看格斗来小北格斗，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下期见。千万别划走，你们没有走错频道，这里是越南男女混合摔跤的比赛现场。我知道我多虑了，你们想看这个系列很久了吧？不要不承认，划走那是不可能的，你们一定会看完的。甚至有兄弟已经在羡慕台上的大叔。兄弟们，如果你们换位思考一下，如果是你上台，能不能摔得赢这个越南的女子摔跤手？好，欢迎来到硬汉减速带，这里是小北格斗频道，先点关注，再点赞，养成好习惯。那么好，废话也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入今天的比赛。比赛现场围满了观众，越南人还是非常喜欢这个节目的，十里八乡的乡亲们都跑过来观看。现场围的水泄不通，男女老少都有啊。比赛双方选手，男的我们叫他大壮，女的我们叫他大美。那至于为什么叫大美呢？等一下你们就知道了。好，比赛马上开始，两人是在赛前的一个插秧舞啊，现在比较在中央跳这个插秧舞，也是为了祈祷风调雨顺，然后庄稼可以大丰收。好，我们来欣赏一下他们这个舞蹈啊，有点像泰拳的这个拜师舞。现在你们知道他为什么叫大美了啊？长得还挺好看的，前凸后翘，因为是摔跤手啊，长得还是比较壮实，这个腿很粗啊，大家看。好，两人的插秧舞跳完，现在比赛马上开打。裁判在轮流给双方讲解规则，把对手摔到双肩着地就可以了啊。好，比赛马上开始，两人的体型来看啊，大壮比大美是重了很多啊，应该重了有30公斤吧。好，两人都压低了重心，保持平衡。两人的第一次试探开始了。大壮迅速下潜抱单腿，双方各拉起对方的一条腿，哇，这个姿势很尴尬啊。大美抽出自己的腿，大壮迅速爬到圈外啊，这个时候裁判就必须要暂停比赛。比赛重新开始啊！有人问为什么要重新开始啊？就是他们的规则嘛。大壮再次下潜抱腿，大美抱住对手的腰往后拔，大美逃到安全地带往后撤，两人来到圈外，比赛暂停。到目前来看，两人还是势均力敌。好，比赛继续。从这个绝对力量来说啊，肯定是大壮的力量更大，但是这个摔跤并不是要靠蛮力啊，有的时候是需要一些巧劲。大壮紧紧的抱住大美的单腿，大美把大壮翻过来，大壮抱着这个腿就不放了，这家伙。大壮把大美往后拉，大美往擂台边爬。好，大美的手勾在了旁边，比赛暂停。来，比赛继续，我倒要看看到底谁能赢。
大壮再次下潜抱单腿，这个速度非常快啊！大美的防守做得非常不错，再一次抱腰防守。大壮起身抱住了大美的腰，啊，这一下成功拉背了啊！我们来看看大美怎么防守。大美坐在地上，两腿打开，大美被拉下来，大壮往后倒，大美往旁边躲，大壮没有控制住大美，被大美逃脱。好，比赛继续。这个大壮啊，就是抱腿狂魔啊，就是喜欢抱大美的腿，把大美的腿抬起来，控制一条腿。大美现在是非常的危险。大美突然挣脱，大壮冲上去，大美起身杀了个回马枪。大美把大壮翻过来，但是没有双肩着地啊。哇，这个大美的爬行速度也很快啊！还没等大壮反应过来啊，大美就冲上去，把大壮推到这个圈外。比赛再一次暂停。好，比赛开始，还是没有分出胜负。大壮的速度真的很快啊！再一次抱腿。好，现在轮到大壮逃脱了啊！大壮冲到圈外。比赛继续。大壮依然是老套路，依然是抱腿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大美怎么应对。大美现在单腿着地啊，想挣脱。大美快速的挣脱，然后又折返回来。大壮搂住大美的腰啊，把大美甩出去。比赛暂停。这是大美主动下潜抱腿。大壮小逃，大美是抓到他的裤子啊，但是没有抓住。这大美来了一个泰山扛顶啊，把大壮给抬起来，没成功啊！这估计是大壮太重了。大壮把大美翻过去，大美快速防守。刚才是大壮得了1分。比赛继续，大壮再次下潜抱腿，大美现在把屁股坐在大壮的肩膀上。两人摔跤时间太长，中场休息时间。好，比赛继续。大壮下潜抱腿，但是没有成功。大美先站起来，把大壮的腿抬起来，压住大壮的头。大美拉这个带子的这个动作是违规的。大壮往外冲，抱住了裁判的腿，我的天，裁判也倒了啊！3个人倒在一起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慢镜头回放。这个大壮像一个弹簧一下啊，直接去搂裁判的腿。好，比赛继续。
大壮的体能段下降的比较多，大美是追着大壮在跑，看看能不能把大壮给翻过来。裁判警告大美不可以拉这个带子啊，拉这个带子是属于违规的。大壮再次抱腿，但是没有成功。大美非常灵活啊。好，大壮把大美给整个都给搬起来，力量很大。大美再次往外逃脱。这次大壮换了战术，抱双腿。这个时候，我觉得兄弟们应该有一点羡慕大壮了啊，恨不得自己就上去和大美摔跤。大美的速度确实很快啊，大壮很难抓得住。好，比赛时间到，两人最终是打了个平局啊，并没有分出胜负。比赛完了以后，两人都拿到了相应的奖金啊，我觉得大美的表现非常不错啊。那么最后我再问一句大家，如果是你觉得你能不能摔得赢这个大美？那我也知道你们的回答了啊，摔得赢摔不赢都无所谓啊。那我是一个热爱摔跤的人，我就喜欢摔跤，对不对？记得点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